如果在这种情况下有人用刀捅死者，或者让他遭受了其他情绪激动的事情，就很可能导致心脏病突发而猝死。情绪激动，昨天调查的时候很多人跟我反映说酒吧老板李天奇跟桃子发生了激烈的争吵，我觉得我有必要去调查一下这个人。不过现在这些猜测都没有用，都得从这个药瓶查起。我说你现在说话的口气真是越来越像秦明了。出去，因为你的呼吸声打扰到我了。我更关心的是他在害怕些什么。林警官，这是我们监控录像。据说昨晚桃子死之前单独见过你。对，见过。你们俩还发生了争执？没有，就是小拌嘴。拌嘴？为什么拌嘴？哎呀，昨天可能是因为人太多了，我招待不周啊。我们俩关系特别好，经常这样。听说他是你高中同学。哎，对对对。所以他有心脏病这件事儿你也是知道的？高中的时候老师倒是说过，桃子他胆儿特大，从来没犯过病，我们也就没当真。行，我知道了，那再有什么问题再联系你。哎，好。有没有什么新发现？果然在药瓶里测出了三环类抗抑郁的药，这种老式抗抑郁的药是心脏病人的大忌。看来的确如你所说。给你们看个东西。你们看，案发当晚酒吧老板确实见过桃子，两个人还发生了争执，但是应该不是酒吧老板换的药。他们俩是高中同学，关系不错，但是通过视频我们可以看到，酒吧老板基本都在柜台招揽生意，就没有离开过。虽然两个人发生了争吵，但很快桃子就离开了现场。酒吧老板这么短的时间之内是没有办法换掉桃子口袋中的药的。不过酒吧老板的态度让我觉得很奇怪，他们两个明明发生了争执，这在视频录像里都很明显，但是老板在回答我问题的时候却说得很含糊。那他是不是有什么还在隐瞒我们？不过他没有换药的机会，应该已经排除了是凶手的可能。还有别的线索吗？案发当晚桃子还见了一个人。谁？张怡。那个当红的女演员呀。没错，我上网查了一下，她最近八卦不断，绯闻缠身，而且爆料的都是同一个人。不会都是桃子爆的料吧？真错。不过他确实有作案动机，而且之前他们还见过面，我们是不是应该去见见他？我陪你去。好。张小姐，麻烦问一下，昨天你有见过桃子吗？见过啊，怎么了？他死了。什么？死了？哎，你们不会录什么真人秀呢吧？您刚才已经看了我们的警官证了。不是，你们不怀疑是我杀的吧？哎呦，太搞笑了。是我呢，最近负面新闻比较多，那我见他呢就是用钱堵住他的嘴。他们这种人嘛，反正你给钱了他们就不会报道你的负面新闻了，私下我们是没有什么联系的。老板，弯弯回来了。弯弯，
你回来了，恭喜妈妈玩的怎么样啊？还蛮乖的，挺乖的啊。嗯，这位是啊，我助理啊，萌萌。哎，萌萌啊，你把弯弯抱进去，给两位警官呢倒点水喝。哦，好。我承认我呢确实不太喜欢桃子，但我不至于杀了他吧？你们这样怀疑我真的太可笑了。如果你们需要取证呢，我是愿意配合你们调查的。那您知道桃子有心脏病吗？她有心脏病？你不要搞笑了好吧？她每次追我的时候比男记者跑得还要快呢。那能麻烦您配合一下我们的工作，采录一下您的指纹吗？可以啊，如果你们需要的话。嗯，好。来，你这不会擦不掉吧？擦得掉的，十个手指头都需要摁。麻烦准备一下湿纸巾。哦哦。好嘞，谢谢。行，那就不打扰了。再有什么问题，我们随时联系吧。啊，那个麻烦打扰一下，还有一件事，就是因为我们俩呢都是您的粉丝，您看能不能让您的助手帮我们三个合一张影 ？What？ 你不是为这个才来我家的吧？谢谢啊，谢谢谢谢。嗯，好。一二三，茄子。豆饼上的指纹跟张一的指纹不符。想想也是，桃子的朋友都不知道她有心脏病，更何况是一个被偷拍的女明星。线索又断了。啊，我还有一个人的指纹，先对比一下。谁的？先对比一下再说嘛。这到底是谁的指纹？张姨的助手萌萌的。我们去张姨家的时候，在跟张姨谈到桃子事件，我发现张姨的脸上只有气愤，并没有惊慌。你不怀疑是我杀的吧？所以就排除了张姨的可能。后来我就发现她的助理萌萌脸上有一点不自然，所以当时就多了一个心眼。您看能不能让您的助手帮我们三个合一张影？大宝，可以啊，我还以为你真喜欢追星呢。夸夸你徒弟啊，真不错。不用不用。